观众朋友们，你好，欢迎你来到我们的节目《武术新传》，遇见陈安茂老师。很高兴我们又在镜头前一起遇见了武术大师陈安茂老师，赶快来先跟老师打声招呼。老师你好，老师好，大家好，观众朋友你们好，还有今天特别来宾高世峰老师，主持人好，老师大家好。还有学妹，你好，大家好。 OK， 老师，中元节快到了，中元节的问题一直涌上来哈。那有朋友想请问老师，中元节拜普渡公到底是哪位神明呢？那坊间也有人说是焦面大士，也有人说是阎罗王，有人说是地藏王菩萨，还有人说是好兄弟的首领。老师，那到底是在拜哪一位？是不是可以麻烦你帮我们解说一下？你讲的好兄弟的首领是在讲鬼王，鬼王，谢谢。焦面大士还是我们的中原赦罪地官，还是幽冥界的那些鬼王，应该要分两个区块来解释。一般佛门在做大的教典，就做大的法会，像水陆大法会。那道家民间信仰在做三朝王教、五朝王教，还是七朝王教，最后都会有拜好兄弟。是，所以你看佛门在做水陆大法会的时候，最后还是要做一个大普施。这一个焦面大士都用纸糊的，没有到最后一天，焦面大士都用一个红纸把他的眼睛先遮起来。等到正式要做大普施的时候，才把红纸拿下来，再做开光点眼的动作。那么我们民间的做教典，三朝五朝的这个教典，最后那一天也会有做这一个供养好兄弟的科仪。有些庙他准备的东西可能几千份、几万份，他们怕来自四面八方的好兄弟过来不守规矩。我做一个庄严的教典，那如果你们来不守规矩，对，怕对我们所做的教典的那些神佛好像有一点点没礼貌，所以才会另外又设一个焦面大士。那你看佛门它也是焦面大士，道门它也是焦面大士，民间信仰也设焦面大士。那到底7月15拜的是焦面大士对呢，还是我们的中原赦罪地官对？那就看庙它本身请的那个法师道士，他们是用什么科仪。如果他们用的是比较偏向儒家民间信仰科仪的，他会设上桌。我们拜拜设上桌的，就是在对比较高灵界的，就叫上天的神灵，才要再把它垫高那个上桌。那如果他是幽冥的鬼王，怎么可能会垫高？他跟他们是同一个层级。了解。所以你就知道说，用儒家的角度跟民间信仰角度，7月15，如果他主事的那个法事，那个法师他如果用垫高的，那是拜我们的中原赦罪地官。那如果他直接有胡焦面大士的，那不是，那个他就不是拜我们的中原赦罪地官，他是用焦面大士来监督这一个大家占卜的科仪，那些好兄弟要遵守秩序，所以不是7月15拜的是哪一个神为主，而是替你主行的这一个法事的法师，还是道士，他用哪一个科仪来执行？那如果问老师，到底7月15拜的中原普渡公，这个普渡公是谁？就是我们的赦罪地官。所以闲下我刚就问，到底普渡公是谁？为什么他叫普渡公？为什么普渡公没有一个正式名词？百善孝为先，24孝头的第一个就是我们的那个舜帝，所以是我们的中原赦罪地官。那既然他是以孝正上的名流千古，所以代表我们的中原是杨氏子孙为过往的先人祈求赦免，他们在阳间为了养育下一代，可能有犯的一些错，所以希望中原赦罪地官能够赦免我们的先人。那今天我们以
先人子孙的名义，准备贡品来供养一些有缘无缘的那些好兄弟，也是要让我们的祖先知道杨氏子孙有做他们在做普施的功德，以此为薄的功德，回头能不能赦免我们的先人？所以普度公叫做杨氏子孙站在先人的角度替他来做布施，以这个功德可不可以来赦免我的先人？因为没有先人，就没有今天的我们能够有能力准备这么丰盛的贡品。所以百善孝为先，中原的普度公都是以孝思为主。所以我们对那些无主孤魂，它叫做无主家神，无主的家神，没有人拜的家神，就变成游魂了。这就是普度公的由来。哇，谢谢老师这么样精辟的帮我们解说了这一堂。其实我最喜欢听你讲这些关于这个科仪的部分，因为坦白说，你跟在你旁边这些年，我才知道你的才是最传统的，照着春秋礼数来的。好，如果今天财茂老师不讲这些的话，我相信这个市面上没有人在讲这些了。所以当然做主持人最好是可以一直在你身上挖到宝。所以再次感谢老师有这方面传统的智慧，按照礼数来的最标准的就是我们财茂老师。再次感谢你的时间，谢谢你，谢谢老师。好的，各位朋友，能够认识到财茂老师真的是非常幸福的一件事情哈，因为你真的在外面听不到这些真正传统标准的礼数。那如果有机会的话，赶快把影片分享也出去，给你身边的好朋友，让他们来吸收这些正确的观念跟知识哦。再次感谢你的收看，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下一支新影片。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